建议随便扭脖子。当你自己凹你的颈的时候，当然是有声音，可是当你自己凹的时候，它是没有这样仔细。比如讲，我们调你的颈项啊，你的颈椎有7节骨，所以比如讲我们调的时候只是调1节的，可是如果你自己调的话，你自己转啪很大声，你其实是在转到完全部。所以那些人如果没有问题的，你转太多，它旁边这些韧带就会变越来越松，那韧带越来越松呢，它就没有能力 support 你的那个颈椎，所以长期是不好的。